开玩笑。这是日本重要一个严肃的学者法学家小田资提出来的，大家可以上网查小田资，这个查，这是小田资可不是一般人物，日本全国法学学会理事长，担任国际海牙法庭副庭长，当过好像8年以上。他写了一篇文章，提出这个说法，可以这样变通的解决。他跟李登辉、彭明敏先生，他们好像早期都是很熟悉。他对台湾的问题深有研究，不是随便在那开玩笑，写了一本书，其中专门论述这个可能性，同时论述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根本没有管辖权，论述。最后他提出这个两地三国方案，当时我一看以后大开眼界，为他叫好，非常好一个方法，非常一个方法。所以种种的方法，但是都可以用公投来解决，形成民意。所以我在电视上也讲，在这个政经现实比上，我说台湾有最好的武器，绿营的政府就是民意。这个民意，共产党是害怕的。你看看周子瑜事件，那个女孩子被欺负那个程度，全台湾愤怒了。国民党敢不愤怒吗？新党敢不愤怒吗？宋楚瑜敢不愤怒吗？那个红卫兵敢不表达愤怒吗？那个洪秀柱，全都愤怒了，对不对？你把人欺负到这种地步了，共产党害不害怕？当然害怕了。那个揭发检举那个流氓艺人，不仅在台湾成为过街老鼠，在中国也成为过街老鼠了。共产党政府现在也不喜欢他，制裁他，再他没有演出了，你惹祸了，你做了坏的事情了。你把这个蔡英文的票催出了好几十万呢，对不对？你把全台湾人激怒了，更认识到共产党根本是野兽。你把一个女孩欺到那种地步，那简直跟那个 ISIS 伊斯兰国一样嘛，砍人头之前的威胁一样嘛，就是天分人怒的事情，这是教育了。共产党改变了吧？如果共产党不害怕的话，可以把那人提拔到中宣部哦，提拔到艺术局当副局长啊，没有啊。说明共产党是害怕台湾的民意的，下一步统战怎么进行？而且不仅台湾困难呢，西藏呢？我参加西藏会议了，形成所有代表的会议，绝大多数代表是来自中国大陆的，在海外的异议人士等等，作家等等，少数是西藏人。形成会议的这个宣言，第一句话就是承认、尊重西藏是一个独立的国家的历史。第二步，尊重这个要求。尊重西藏人民的自决权，2条主要决议，包括很多中国人呢。主要会议是100多人，主要是中国人。说这个改变呢，说这个的话就是一个重大的一个改变。说这个民意展示出来，共产党是害怕的，这是民意非常重要的。说用这个公投法可以把台湾的民意一次次的充分的展示出来，因为你选举9合1几年一次，总统大选4年一次，但公投法可以重大的问题让它展现民意。一下出了7比3，这个民意就展示出来，展示出来怎么办？鼓励台湾内部的自己的人民，同时给了国际社会支持台湾一个强有力的道德的理由。我住在美国，美国以前从来都是一个中国，什么时候改变了？陈水扁总统连任，2004年，虽然是0.28过了半数，那么在华盛顿，美国首都。立刻召开了一场研讨会，标题是“重新评估美国的一个中国政策”。有些台湾朋友跟我说：“你们美国不支持美国。”如果从美国人角度，你得先支持你自己。你不过半数，你让我怎么支持啊？对不对？你说要离婚的话，你得先提出来啊。你们俩过得很好的，那我怎么跟你说离婚呢？支持离婚，你得提出离婚呢，对不对？你得现在分居了，我们就是支持离婚权利，是不是？你得表示声音呢。所以那次过了0.28，美国人就开会了，发出声音了。这一次，蔡英文总统还没有就职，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21号，4天以前通过一个决议，重申美国和台湾关系的基础2大基础，2个支柱，一个与台湾关系法，第二个对台湾的6条保证。台湾关系法大家知道，就是保护台湾安全的。台湾安全出现问题的话，美国严重的关切。这个严重关切什么程度？美国没说，就包含出兵的可能性啊。而且美国出兵，日本又可以出兵了。日本是安倍首相要通过了这个集体防卫法，
如果周边状态出现问题，我们美国、日本根据法律可以向美军提供军事援助，美日联合起来，中国更不是对手。说是外交委员会通过这个决议关系法。第二，6条保证，6条保证的最重要的3条，第一个就是两岸的问题必须和平解决。谁能有武力解决能力？中国嘛。台湾怎么可能是武力解决中国的？那只是限制中国，和平解决就中国你不可以动，不可以动台湾。第二个，美国不做台湾和中国两岸的协调人，你不要让我仲裁。第一，你不可以动手；第二，我不仲裁。第三个，美国不承认中国对台湾主权的主张。这3条已经完全定了吗？就是保护台湾嘛，说白了。说美国在这个时候为什么要重申这个支持新政府？你不要给我威胁，你不要什么东风41号、81号的，有我们美国在，我们会支持这个台湾民意的展现，支持新的政府、民选的政府，而且完全执政，多数民意产生政府，不是0.28了，是吧？是几百万选票赢过来，美国必须站在台湾这一边。说台湾虽然国土很小，人口不是非常多，但是联合国也排40位，但是背后站着美国、日本、德国、法国、英国7大工业国家，也是7大民主国家，包括还有印度和日本，形成前后夹击中国、有利台湾安全的这样局面。这个大的局势，世界站在台湾的后面，是台湾。所以你用公投法当中可以把这个民意展示出来，既激发了这个台湾内部2300万真正热爱台湾人的那个激情、那个认同、那个信心，同时还可以争取给了更多的国际社会，尤其美国支持台湾、保护台湾的道德理由。美国不仅仅是国务院了，美国国务院是美国最糟糕的一个机构，令我们最痛恨的机构。国务院大多数官员都是亲中国，要喝那个茅台。有的时候我觉得中国那些酒有的是假酒，也是很好的。就是，但是美国不仅仅是国务院、政府、总统，还有国会，非常大的力量。国会可不像台湾国会啊，当然现在台湾国新的国会，苏家全院长以后新的改变。美国国会强大力量，所以行政上白宫、国务院，然后国会。第三个，美国更重要，媒体，媒体不听你2个党，媒体。第4个，美国民调、民意，然后还有智库，这5大领域构成了美国。所以要争取除了国务院、总统之外的那4个机构的支持。说台湾的民意展示出来了，那4个机构就能发出声音。所以现在美国这个参议院外委会通过这个决议，很快美国的学者就会开研讨会，重新评估一个中国政策。一个中国政策可以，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台湾是另外一个国家，恢复到什么呢？恢复到台湾最有智慧、最有勇敢的一位政治家，在52年前提出了那个原有的最根本的方向。台湾有一个我非常敬佩的一位这个先驱性的人物，就是彭明敏教授。1964年，52年之前，半个多世纪前，就把台湾的方向指得清清楚楚。什么方向？不是特殊两国论，不是中华民国在台湾，不是中华民国是台湾，也不是台湾是中华民国，而是一中一台。你们大家回头看看那个台湾自救宣言，开宗明义就是一中一台，已经是铁一般的事实，铁一般的事实，真是了不起。然后是台湾人民要拒绝共产党，推翻国民党，走第3条道路，台湾人民自救的道路。什么道路？15个字：制定新宪法，建立新国家，加入联合国，制宪、证明、入联，是不是方向？那不是昨天提出来，不是52天前，不是9合1大选就激动了，是52年前，然后就牢狱之灾。一个台湾大学的哲学系系主任，最年轻的系主任，联合国中华民国联合国顾问，蒋经国任命的台湾10大杰出青年，被他任命了，下一步就可能是李登辉啊，就可能当上马英九啊，高位的蒋经国那样高位的，放弃这一切，知不知道？清清楚楚，就是为了知识分子那份真实。包括我今天讲话，是不是有代价？当然知道了。有没有危险？知道了。我26年不能回中国，黑名单到今年是第26年，是有
我跟那个我去世了我的朋友，很尊敬的一个人黄昭堂，台独联盟主席，跟他多次同台演讲，他比我记录更高，他是31年，最高纪录是金美龄，33年，黄昭堂31年，我今年是26年。我说我最不愿意做的一件事，就跟你们比赛。就台湾改变呢，可以促使中国的改变，要付出代价。但是无数人的努力，尤其像彭敏先生付出那么大代价，指出了方向。说几乎台湾走了这一圈儿，这特殊两国论呐、中华民国在哪里呀、最后走向了一中一台，走向这个方向。制宪，首先制定新的宪法，你能建立新的国家，然后才能提出加入联合国。说现在你在台湾提出加入联合国，本末倒置，是不是？根本不可能，没有可能性，因为你中华民国已经代表台湾在那里了，你怎么还能以中华民国再加入联合国？不可能了，已经被这个决议案驱逐了，所以必须以新的名号台湾。如果台湾我刚才说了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又要强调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那就叫福尔摩沙共和国，加入联合国，名正言顺，而且可能逻辑性也强。符合常识，说这一步步走来有没有可能？完全有可能，完全有可能。这必须要坚信一个信息：只要正确就要争取。不是觉得20年前你们谁会想到有今天？绿营完全指正。太阳花学运之前，你们谁想到有一年轻的孩子走上街头？我估计一个人没有，连宋其力他都不知道，都不知道，那就产生了。为什么产生了？天上掉下来了吗？现在大家都把这功劳归给林飞帆，归给陈伟霆，归给孩子们。他们有没有功劳？有，但是他们不是天上掉下来，也不是做梦出来，是包括彭明敏的一代人，一代代努力。那个绿岛我参观过，多少人，包括第5纵队那个埋尸首那个荒草之地，那么一代人的流血，包括我非常敬佩的我在台湾知识上的老师金鲁伟先生，这一批人的努力。大家知道金先生是出生在中国，1岁的时候父亲把他抱到台湾，那就变成外省人，那国民党老兵就打他，你丢了我们外省人脸，你外省人就应该支持国民党，包括在电视上被打，大家知道，全世界没有一个这个政论家在电视上被人打，只有发生在台湾，野蛮的国民党，红色的这么做，付出代价，但这个代价产生了结果，包括我们今天的演讲，今天有个网络。一步步的流通，说我很感谢这个谢先生，他再次邀请我。虽然今天下午我本来可以上电视节目，我还是放弃，因为我答应他到这儿演讲，就要感谢他。他可以办他的楼下店呢，管这些事干什么？就赚钱呢。但是还有这份心，就是爱台湾那份心。所以我跟他是为朋友，我能感觉出来。所以有没有那份心，我完全能感觉出来，就感觉。所以要这个无数人的各种努力，包括金先生付出这些代价，包括你说这个谢先生，包括。